比特币下一个疯狂牛市节点要怎么来判断？因为也是有一些新粉丝是讲，去年的时候没有看过我的视频，2万下方也没有买过比特币，然后 15K 我个人抄底的多单，也是一直在坚定持有。那今天视频来聊一下，在这1年左右，比特币下一个疯狂牛市的节点有可能会出现一次。今天利用月线里面的这一个3赖 RSI 指标来跟家人们聊一下，里面有哪一些知识重点值得我们认真去挖掘的，特别是这种分流的位置节点有可能只会出现一次，4年左右才会出现一次，所以一定要认真去珍惜啊！现在应该是在等这种节点，那这种节点要怎么来判断？包括周线，等下来跟大家讲解一下，就是这一根下跌，上一次跟大家讲死叉的位置。低点是很重要的支撑，昨天也没破啊。那短线最近是不是已经遇到一根多方抵抗？是不是一个拇指线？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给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或者有用我们邀请链接注册过的朋友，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帮你拉进 VIP 组，上面有更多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月线里面这个 RSI 3赖指标啊，很明显观察一下，就是月线是整个大周期。更明显，让我们可以直观的去观察比特币到底是不是熊市已经是走出去了。历史上的2015年熊市，我们拉这个趋势是很明显观察，就是趋势是非常的下。19年的这个底部的趋势也是非常下，趋势是走出去，或者15年趋势是走出去。那现在趋势是已经走出去了，因为你如果连这2个高点，趋势也是已经突破了。那么观察一下。就是这一波上涨，它是1根、2根、3根、4根，其实这2根实体相对有一点小啊，应该也是算整理。历史上在15年的底部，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如果从这个下影线要算进去，或者不算，这边也是1根、2根、3根，或者是有可能也算是4根左右，它这边会有横盘震荡。目前价格我的判断就是在横盘震荡，区间是在月线里面，那有可能幅度是会上下，比如说3000到4000美金，就是上下这样子，不断的在这边上冲下洗，洗散户哦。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19年的这个区间是不太像，因为它是连续5根上涨，所以回撤的力道洗盘它会洗的相对比较深，就是一个牛旗的旗形的一个整理。至于这个 RSI 指标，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我个人还是判断，目前是整个2013年上涨的第一浪，19年也是一样，就是它第一波会非常的急，第一浪如果错过这种，像是15年的这种，错过这种第一浪，我个人观点，你可以利用这种有压回的位置，因为它后面整理在15年的这个低点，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它在这个低点也是有压回，就是有压回的位置，你要加的话还是应该要加，或者是不然就等右侧。分流的位置，像这种位置，等下来跟大家讲要怎么判断，包括19年的或者20年的这个位置要怎么来判断。RSI 指标下面是有一些知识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就23年的这一波行情，它这个红色的线是非常的急哦，直接是过了这个蓝色的线，而且是过了这个绿色的线。历史上只要比特币第一波上涨在月线里面，周期是非常的明显，只要它能过了这个绿色的线。就是趋势是已经扭转，就是目前就是一个牛市哦，每一次压回的机会，观点还是不变，应该要站在买方。2019年的底部起来也是一样，过了这个蓝色，然后过了这个绿色，它没有维持在这个绿色上方，因为涨幅确实是有点大，洗盘就会洗得很深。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后面是在20年的位置，这个位置是重新再过了这个绿色的线。不过整个目前的结构，我个人的观点还是一样，跟2015年是非常的像。它也是第一波红色的线过了这个蓝色，然后过了这个绿色线的位置，这是第一波。但是后面第二波或者是2浪的整理，有可能就是在这个位置，整理的时间是算上这1根、1根、2根、3根、4根、5根，有2根的突破，但是还会再洗。那这种洗盘的位置我们要怎么判断？就是下一次如果还在看空的那一些朋友来到这种位置，到时候就不能过于看空，有可能到时候或者是拿一些少量的资金去压125倍的杠杆，能买到的话，这种位置是会非常非常的疯狂，可能4年只有一次，
那这种点位我们要怎么判断？我们首先观察一下2015年的整波牛市，它整个红色的线是一直维持在这个绿色线的上方，有没有发现？就是一直维持在这个绿色线的上方。特别是在顶部高位的时候，它这个红色的线如果破了这个蓝色线的位置，这种才是顶部。所以这个指标掏顶也是非常非常的明显。我们可以看一下2019年或者2020年的整波牛市来到高位的时候也是一样，这条红色的指标破了这个蓝色的线，顶部就要小心。所以整个2020年到2021年的整个顶部的高位，当时也是在这个高位掏顶，也是跟大家讲，其实有时候风险是涨出来的，机会往往是跌出来的。在这种低档的位置有买的话，到现在也是在坚定持有，因为红色的这个线现在是跟2015年是非常的像，一直维持在这一个绿色线的上方。但是为什么现在不分牛，现在不分涨，还是在这边犹犹豫豫洗盘？我们可以留意一下 ICI 指标，另外这一条蓝色的这个指标是不是一直在向下？那么可以看一下历史上它在第一波起来之后，19年的这个行情突破了2条线，涨幅是3倍，有一点大啊，所以洗盘会洗得很深，也是因为这一条蓝色的线一直在向下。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2015年的也是一样，第一波起来之后，它为什么不继续分流？上面是有套牢盘，这个蓝色的 ICI 指标是向下，那它在分流的位置是不是在这个位置出现了拐弯？很明显的观察一下这一条蓝色的线开始拐弯，我们可以对出一个区间，追价的位置可能是在这一根啊，就这一根。如果还在那边送外卖，4年等一次人生财富自由的机会，100倍开杠杆，如果是资金确实是不是很多，我是建议，非常非常建议，在这种位置到时候要开100倍的杠杆，当然仓位要控制好，分几批，一波干到顶部，有可能到时候我们一起实现人生财富自由。所以我们来观察一下2019年是不是也是这样子，蓝色的线这样子一直在下弯，然后大约是在这个位置或者在这一根有发现它有明显拐弯迹象的时候，到时候少量的资金或者是资金不多的朋友，我是非常建议就给我扔进去100倍的杠杆，一波干到底。那现在有没有看到这个蓝色的线拐弯？还没有啊，所以后面也要认真去观察这个蓝色的线到底什么时候洗盘到位，有没有可能真的在200天以后，或者是有没有可能延续到明年的那个长量减半4月份。那我们来看一下昨天这一个周线的低点，这一周现在是还是一样，就是连续已经打出2个低点，但是上一次是跟朋友们讲，就是周线里面它现在是趋势向上，那这种低点的位置它现在也是在撑，因为这一根是快速的 MACD 指标时差的位置，它这个位置就是很重要的一个支撑，到底会不会破我也没有100%的信心。我个人观点是这个位置支撑就是非常的强，因为我们可以看一下历史上还有一些位置，像这种时差的位置，它必须条件是整个趋势向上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20年的这个位置，这一根下跌有没有发现它跌幅是12%，然后对应的 MACD 快速指标时差的位置就是在第一个时差的位置，就是这个位置。后面它这个低点有破吗？好像第2根有略微破了一点，但是最终还是守住这个位置，支撑是非常的强。但是在熊市里面可不能这么用，因为如果是一个空头的走势，你不要看它第一根时差有可能还是会下去，就是趋势必须要向上，就是你看趋势必须要向上的情况下，它这种第一根下跌，不是第一根啊，就是 MACD 第一个或者是第2个时差的位置，这个位置它低点会支撑非常非常的强，包括这个位置也是一样，低点会非常非常的强，从来都没有破过。所以在这种点位买的话，昨天是不是有给出机会？日线也是很重要的一个支撑位，它没有破这个低点啊。然后目前短线要怎么来观察？昨天一根下跌，现在是遇到多底啊，因为已经是收盘了，收盘是遇到一个多底，是一个拇指线。正常的熊市空头的走势会类似这个位置啊，比如说2022年的6月份，我们可以看一下整理到位，重心日线里面每一根重心都是在下移，而且周线里面也会有这种现象，包括这个位置也是一样，
整理到位，一根、两根、三根、四根。那昨天这一根 K 线是什么情况？我们可以明显观察一下，它就是整理到位的一根表态的 K 线。如果是空方的主力，应该在这个位置继续把它的这个收盘重心下移啊。但是昨天是已经遇到一个多方抵抗，而且最近感觉是有一点量能出来啊，所以我们观察一下这个位置是赢家的量还是输家的量。昨天这一个4个小时这一根 K 线。现在价格是在上方，所以是空方输家的量，就是在这个位置恐慌杀盘，甚至还在这种低档的位置，30K 程序不是有给信号，你要开，我是没有开空啊，在这种低档位置开空它干嘛？所以这个位置是空方输家的量。那么再观察一下前面的还有一些量呢，就是这一根量的，在1个小时里面也是有一个空方输家量的迹象。我们可以看一下1个小时里面它最大的一根量。就整个区间里面最大的一根量是在这个1个小时，收盘价不是有收上去吗？或者是高点也是有冲上去，包括昨天高点也是又继续冲上去啊。所以这个位置，短线我们就观察会不会继续震荡。然后要操作的朋友，其实最近还是一样，就是建议低吸，因为上面有一条20天的一个成本。我是估计在下一周有没有可能去突破这个20周的成本，因为也是一直在判断。我个人感觉这下方是一个陷阱啊，最后还是一样，可以点我们的 YouTube。